问天报告：问天进入19米保持点。北京明白。问天转19米保持。天路2号零星捕获天河，问天，前反舰链路已建立。天路2号零星跟踪开始。问天报告：最后靠拢正常。问天最后靠拢正常。各方注意，我是北京。根据北京实时遥测数据监视判断，问天实验舱与天河核心舱对接机构锁紧完成，组合体起控，交会对接正常完成，后续工作按正常飞控计划实施。神舟14号。